现在是东包区时间6月20号中午的11点34分。目前我打开的是比特币的日 K 图。当前我们可以看到 BTC 的报价是104600美元附近的价格。比特币现阶段，无论我们是否承认当前的走势确实有在走弱的一个表现，从走势的结构情况来看，目前我们可以看到比特币在上方112000美元，下方有一直在受阻的一个表现，一直在处在弱势调整的阶段，所以目前的走势确实是弱势的整理。好，如果你没有订阅我的油管账号，那么一定要订阅一下我的油管账号。我的油管账号在比特币8万下方强烈的偏向于强烈看涨比特币，比特币2次触及11万美元，我们都有不同程度的提醒风险。11万美元附近不是做多的位置，想做多必须等回调更低的位置。这一点是在我们电报频道还有在我们的视频内容当中都是有这个去提到的。其次，如果你没有加入到我的电报公开频道当中，那么一定要考虑加入到我的电报公开频道当中。所有的分析，所有的实时动态都会第一时间分享在电报公开频道当中，这一点非常的重要。如果你没有加入，现在立即点击链接，不要有任何的犹豫，加入到我们的电报公开频道当中。其次，如果你需要交易加密货币，可以选择使用视频下方的交易邀请码或者邀请链接进行交易所的注册，可以享受永久20%手续费的优惠。好，我们回到目前的盘面。目前的盘面视频一开始，我们有提到，目前多头结构确实有在走弱的一个表现，很多人依旧不愿意去承认这样的一个事实。当前比特币，我们可以看到，上方在112000美元附近有明显的受阻，这样的一个阶段，明显受阻，目前没有任何的向上突破的一个信号，下方没有任何的这个强势整理的一个信号。好，这是目前所看到的信息。很多人认为，为何我们在前面强烈看涨比特币？好，在这一段行情当中，我们最强烈看涨比特币的时候，已经是大概在3个月以前，3个月以前，我们在这一段行情当中强烈看涨比特币8万下方强烈看涨比特币，我认为没有任何的问题。8万下方强烈看涨比特币，这才是合理的。8万下方的附近的筹码来到11万美元附近，已经有40-50%的一个盈利的空间幅度。所有的行情都是由大级别的波段来进行发展的，并不是上涨，它会直线上涨。很多人理解的上涨可能是，上涨就是一直这样上涨我理解的上涨是怎么样的一个上涨？我理解的上涨是上涨、调整、上涨、调整、上涨、调整，不断的出现这样的一个调整式的上涨，不会是直线的上涨。绝大部分人可能看到的调整状态是，看到的上涨状态可能是，直线上涨但是我们来回顾整轮牛市行情，没有出现过直线上涨的阶段，所有的上涨都出现了回调，都出现了调整，所有的上涨都出现了回调。上行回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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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行大幅回调，对吧？都有不同程度的回调。所以目前的阶段，我个人的观点即便是长线看涨，长线当然目前还是可以看涨的一个思路，但是目前这样的一个位置，我认为价格短期之内有向下继续回落的一个风险存在因为目前上方明显的连续受阻，无法向上突破，并且这一段调整相对来说比较弱势相对来说比较弱势。再来看4小时，4小时的情况虽然现阶段有企稳的一个表现4小时级别短期之内有一个企稳的一个表现，但目前我们可以看到，虽然在这样的一个位置有企稳，你可以去尝试多头的进场，但失败率可能会比较高。因为什么？
因为前面的这一段空头下跌相对来说比较强势哈，这一段空头下跌相对来说比较强势。其次，这是第一点。其次，我们再来看，如果这个位置的需求强势的情况之下，如果需求强势，那么价格大概率不应该调整这么长的一个时间哈，应该短期支撑调整之后迅速抽回。当然，这个位置确实有一定的支撑，这个位置震荡之后是有可能向上反弹。但反弹起来大概还是高空思路为主哈，反弹起来还是高空思路为主，尽量以高空思路为主，短期之内高空思路为主。因为目前无论你承认还是不承认，比特币现阶段多头上涨的结构，第一次上涨的结构，我们认为最良好的多头上涨结构在哪里？最理想的看涨的位置就是在8万下方的阶段。8万下方为什么强烈看涨？当时我们在30K 电报公开频道视频内容当中提到过无数的，每天基本上都在表达这样的一些观点。最好的看涨位置，这样的一个阶段，前面的支撑水平上方有受到了良好的支撑，并且这个位置的盘整处在于下跌之后的做底的一个阶段。所以这样的一个阶段是绝佳的做多的机会，包括后面的上涨这一段，我们同样也是在疯狂的看涨比特币。但目前价格来到了这样的一个区域，我们需要考虑的是，我们手里面的筹码、手里面的多头，在这一段行情当中是否应该考虑止盈，是否应该保住利润，是否应该做好风险的规避，这才是多头应该做的事情。但凡是在下方踏空的这一部分人所有的这一些人在下方踏空之后，那么基本上会选择在这样的一个区域之内进行追涨追涨是否安全我不知道我只认为这个位置不是我个人会去做多的一个位置，我个人更偏向于低位做多高位做空头的思路。所以目前的视角来看，比特币现阶段上方有受阻，我个人认为如果你想做多，尽量等回调，如果不回调，等突破上方的这个高点之后，再考虑去做多头的布局，这是关于比特币。其次我们再来看一下以太坊。以太坊我们也有讲过很多次以太坊周 K 在这个电报公开频道当中也有提到。今天我们看一下，今天已经是周五的一个时间，如果本周的周线收盘继续收一个14星还有算上今天还有接近于3天的一个时间3天时间，如果本周以太坊的周 K 收盘继续收一个较大的14星，那么后面的行情将不会特别的乐观这个位置可以看到连续的受阻，很明显的有受阻以太坊明显受阻，并且这个位置还有一条较长的之前的这个趋势性的压制，好吧，之前趋势性的压制在这样的一个位置也是一个受阻的一个表现。所以目前的情况来看，我认为尽量不要去追多头。现在你做多，无论你承认不承认，都是追多头的一个表现。哪里做多不是追多头？不在2000上方，在2000以下的以太坊，在1800、1600、1500这些位置不是要追多，但是价格已经来到了现在的2400、2500、2800这样的一个阶段，它就是追多的一个行为，好吧？好，以上所有的观点仅供参考，不作为任何的投资建议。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